狮子看样子是非常饥饿的，漫无目的地向前面走着，能遇到什么 L 猎物吃什么就好了。突然间不知道这只母狮看到了什么东西，窜着就上去了大坡上，这动作也真是太灵敏了。两只狮子走到猎物的身边之后，发现原来是一只张着嘴巴的小猎狗，不过狮子也瞬间皱眉了，对猎狗是越看越不顺眼，索性狮子直接抱起来就开始啃了下去。旁边的母狮老老实实地看着，最后任性的狮子直接将猎狗叼起来就走，猎狗的表情也是万分痛苦。但猎狗与狮子之间的斗争很多时都是在领土上而非食物，很多动物的领土都只会抗拒同种的动物而不会理会另一种的动物，但当猎狗与狮子的领土则是互相抗衡的，像是抗衡同种的一样。雄性狮子对斑猎狗是极高攻击性的，有试过狮子杀死了斑猎狗而没有吃它们。相反，斑猎狗亦是幼狮的主要掠食者，当攻击成年的狮子时，斑猎狗会追击雌性，但却一般会避开攻击体型更大的雄性。